好，欢迎大家莅临2018年 The Privacy 加都展易丰源上海新闻发布会的活动现场。我们是在1993年成立的，目前销售总量已经是全泰国排名第一。这个高铁站将会是东南亚最大最大的火车站。机会之门就在榜4个地方。那今天到这边，谢谢大家，谢谢我们两位。